那除了基本的洗车还有保养节俭之外，那另外我们行车前还要针对我们安全的部分做一个检查，那这样我们骑起来会比较安心。所以还有哪些是骑乘前的注意事项呢？就包含说我们的油料部分，比如说那看机油有没有正常，那再来就是说我们把它发动检查一下那个汽油的部分，汽油看有没有，汽油 OK。那接下来是说灯光，还有音响一些保安部品的部分，看有没有正常。好，方向灯，好，方向灯有没有亮？左边、右边 OK。好，那后面一样做一个检查确认。好，再来就是说，好，刹车灯，好，刹车灯有没有正常？好，好，那这是大灯，好，大灯有没有？远灯、近灯有没有正常？好，那喇叭的部分一样按看看，看有没有正常。好，这样就是包含灯光，然后音响一个检查。好，那接下来就说我们上车，好，我们可以把引擎先熄掉没关系我们调后视镜。那后视镜的一个技巧就是说，我们可以整个面积的1/3看到我们人，那其他就去看后面。对，好。那还有一个蛮重要的部分就是刹车。那不管这台车动力多大，刹车是最基本的，一定要做确认。OK， 好，前刹有没有正常？好，后刹有没有正常？好 ，OK， 好。那如果刹车都正常的话，那我们再来做一个确认，就是说针对那个轮胎的部分，好。那检查前轮的胎压，看有没有胎压。接下来就是后轮轮胎胎压的检查，看有没有正常，压看看。好，那这样就是大概一个那个新车前的一个检查。那今天骑车检查做这么仔细，我就准备去试车喽。那就小心安全第一来，放心啦。那我先骑走了。好，那就小心哦。好，等下就回来了。拜拜。引擎发动前，检视车体外观及车壳有无破损或掉落的潜在危机，有没有螺丝松脱的现象。检查轮胎的气压是否充足。机车轮胎有磨耗指示标记，可依磨耗指示标记确认胎纹深度是否正常，并检查后轮，确认是否已磨耗至胎面磨耗指示点。103年1月1日起，道安规则将轮胎胎纹深度纳入申请牌照检验及定期检验之检验项目。依照规定，轮胎之胎面不得磨损至任意胎面磨耗指示点。以目视的方式检查轮胎的接地面或侧面是否皲裂或损伤，并仔细确认是否有钉子或细石等扎入或堵住胎纹。现在多数的机车都使用无内胎的高速胎设计，这种轮胎在被异物插入时，胎压虽然不会立即流失，而且骑乘时也比较不容易察觉有状况。只是对插入的异物不处理的话，不仅会增加轮胎爆胎的几率，也会缩短轮圈的寿命。查看地上是否有漏油的痕迹，如果漏油处在前后轮附近，因会有行车安全的考量，建议立即至车行维修。若是漏油处为他处，也应要找时间去车行检修。检查汽油的存量是不是足够1天骑乘。当油量指示接近警示符号时，即该注意骑乘的距离，并就近加油。检查大灯、左右方向灯、刹车灯等是否会亮。检查刹车系统，确认刹车作动是不是良好，润滑够不够。注意刹车拉杆的自由间隙要有1至2公分。刹车导线是否有外伤。调整后视镜到最佳的位置。当机车停放在外面时，后视镜经常会被他人碰撞而移位。正确调整后视镜的方法是：后视镜1/3的面积可以看到自己，2/3可以清楚看见后方交通状况，如此才能确保骑乘时的安全性。
引擎发动后，发动的情况是否正常顺利？细听排气声浪是否正常？检查排气情况是否猛冒白烟或黑烟。如果有以上状况，有可能是引擎吃机油的症状，需尽快进厂检查维修。爸，哎，什么事？我刚才整理车的时候啊，看到这2本手册，有什么事情我现在要知道吗？哦，这是机车车主的使用手册。那在骑乘机车之前，你务必仔细阅读那个手册内容，因为里面有教我们一些那个基本的维修和保养。很多维修工作其实我们一般人是做不来的，那我们就交给我们机车厂的专业技师帮我们那个处理维修。但是你要记得手册内容的那个保养的那个里程还有那个年限我们还是按照它的那个介绍，那这样才能确保你那个新车的安全。哥哥，难得好天气，我们骑车去兜风吧。哦，好啊。好吧，爸爸今天就放自己1天假，保养一下我们的关系，陪你们一起去骑车，走吧。耶，好诶。